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小摩托的气球造型。首先是一根260长条气球，充气来尾部留一个大概是18厘米的距离可以了。我们先来做一个大概是3指宽的长炮，接着我们做一个1.5厘米的小圆炮，这里做成耳结，然后把气往后面压一点，留一个大概是2指半宽的长炮，接着再做一个1.5厘米的小圆炮，做成耳结，然后叠回来也是一个3指宽的长炮，这两边一样长。紧接着做一个1.5厘米的小圆炮，做成耳结，然后我们把这两边连接起来，都连接到这个耳结上面。接着我们这里又做一个3指宽的长炮，然后叠回来，再一个3指宽的长炮，把这里做成一个双炮结。然后我们做一个大概是4指宽的长炮，做摩托车的车身。接着做一个1.5厘米的小圆炮，做成耳结。然后我们把它叠回来，也是一个4指宽的长炮。再做一个3指宽的长炮，加一个2指宽的长炮，一起连接到尾部这个耳结上面。接着再做2个3指宽的长炮，做车子的后轮位置，一起固定到这个耳结上面。接下来我们先用紫色的气球连接到这个位置，好，把气往后压点，然后我们做一个适当的环炮，绕这个双炮结转动1周。气往后压，做一个长炮，连到后面这个耳结上面来。接着我们再做一个环炮，绕后面这两个炮结转动1圈，这摩托车的后轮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气球折断了，折断我们先给它打个结，然后我们做一个大概是1.5厘米的小圆炮，连接到这个车的把手上面。这里做一个大概是4指宽的长炮，连接到对面这个耳结上面。然后再留一个大概1.5厘米的小圆炮。好，这个是我们
细的擦布，把多余的细就折掉。我们给它打一个结。最后一步，我们调整一下气球的位置。好，现在一辆小摩托就制作好了。